好看的宝宝还是熟悉好看的气味吧，比较喜欢吃好看的吃奶。剩下四个都基本上都趴到色山的怀里。哎呀，这家伙举头望明月呢。嘿嘿，给色山喂点儿奶膏，吃吗？色山吃。哎，行啊。好看，你平常不是不吃吗？那你俩下去吃多好啊，那咱俩。不是，我看他还想喂孩子。哎，那孩子也我不就给是他，24小时喂。哎呀，有功的嘛，什么也得近身伺候。嘿嘿，那就在这里吃吧，反正就算把尿垫弄脏了，到时候就换了吧。你瞅，好看，吃的多别扭吧？后腿还得蹬着这个产房镶着的香沿儿。嘿嘿。反正好看，好像也是吃不了多少。闪闪小时候好看，还带着他吃奶糕。他们那时候吃奶糕吃的都多。哟，你难道又过来吃来了？哎，你们娘俩脾气差不多，食性也差不多，这干啥呢？小脑袋，晚上呼吸能够畅快一些啊？小脑袋扬着，好看，好看，还吃吗？那色神是真能掐，真能照啊！你要能吃了，这还有小半碗儿。我给你崴一起，传传。还挺好，把稀的也喝了了，再给你续点儿。带稀汤的，稀的他也爱喝。但稀汤没什么营养，就是些水，喝点水也好。嘿嘿，那小家伙还在那吃不少了，还在那小吃。肚子溜骨，你看没？翘着腿在那吃呢，还安心吃。哎呀，你瞅这小鼻尖儿啊，呀，红鼻尖跟儿，他妈似的，红红粉粉的，恍恍惚惚。没事儿了，放着。好看，你还吃吗？好看的小毒宝宝也打进了色山生的几只小猫的内部，看看。能看出区别吗？你觉得？脑袋都比他们都大，身子也都比他们大。能大一小圈儿，这不在这，这在这呢吗？嗯，但是不敢碰它，一碰它就嗷。哎呀，那个小碰瓷儿，你都不敢碰它，你根本没做啥，它就开始嗷嗷叫。哎，现在有可能就变了。闪闪比他妈妈那个什么负责任，天天守着这个里面。他妈一会儿溜达一圈，一会儿溜达一圈，本来就待不住的玩意儿，是吧？好看。啊，是啊，就是嘛。好看，你是待不住吗？你是不是待不住？好看，是啊，你那为为，啥待不住呢？好看，那你为啥待不住啊？为啥待不住？还不愿不意，解释，不解释自己想去。哎呀，我给你挠挠脑袋，你老把屁股对我。看两个妈妈都出去了。看看这个5只小宝宝，哎呦，这好看的宝宝怎么给压底下了？这个是，这个小胖子，嗯，小肚子却老大，大脸盘子。被其他兄妹四个给压下边去了。闪闪，你干啥闪，又上来？就是我正在拍小宝宝，他们都睡觉了，你出去我玩一会儿不用吧。喂，可负责任了，就在这守着呀。你瞅，好看的这个小家伙，这肚子这么大，我都怕你们给他压。哎呀妈呀妈呀！你弄让他弄躺，压着了压这么着的，了啊！这么的，这么躺，你你别老别往这里躺着呀，这。
猫吗？哎呀，你也来，你不够车热呢，你可别进去了啊！啊，好看，不进去了啊！你一进去挤的呀，又热的不行，那里面。哎呀，你怎么这个小家伙压的呀？好着呢。压的除了心脏在跳，其他都不动了。你瞅你那个被你喂的肥的，你就喂那一个。你瞅肚子，好看。你为什么只喂他一个，把他喂的这么好？别的他不管，他就管他家那个。别的不怎么喂。那你们都搭伙过日子了，你们这五个都得喂啊。完、哦，有时候还把这个丢在人家的婶婶那，让婶婶喂。嗯。你这当妈当的轻松啊、嗯？啊。出去吧，出去吧。出去，赶快出去，让小猫自己。对，让小猫们自己休息啊、哎。你们俩不要凑热闹。然后呢，他俩还是这么爱腻歪。各自安歇啊。哦嗯、你俩就各自安歇。你瞅这个大脑袋比人家小脑袋大多少？他比人大11天。大了半拉。不去啊，10天还是11天？嗯。